很薄。爱啦，较无雨水的时，你看看哦，蕨类都长在比较潮湿的地方、比较阴湿的地方。那较无雨水的时阵，伊就会收，伊这叶啊，安怎会连连，会连连，它就会往下垂。为什么？它不要它的养分，这个水分都挥发掉嘛。这个。最后来是又膨大，够起来接受阳光，这是向阳植物。好，我们前面一点给后面人过，拍水哦。所以你看看，要认识观音座的，第一，春的卖讲，他们1回、2回、3回但是要看无啥啦，你就得看这，第二，看这个膨大，观音座连接，连接就好啊。其实有当咱嘛免认啦，安怎你知哦？因较济当转去啊，袂记入去啊。像我昨要解说吼，迄头一句袂晓讲啊，甲讲第3、第4步。我讲啥？讲构树，工花无花无共种，这句我袂记入去哦。工花长长亲像虫，无花圆圆亲像球，就头一句袂记入去。你看，老了有差了。这个是很好的这个。